个说嘞，不准你跑，再也不跟你耍了，哼！各位小姐姐好，我叫庞大海，来自四川。今年我已经是个成年娃娃了。我有车有房，而且是还是个高富帅。喜欢我不嘛？喜欢我，就点小心心关注我，然后就可以跟我约会哦。这样子的机会千万不要放过哟，我可是钻石王老五哈。哎呀，明天就过中秋节了，你答应过我嘞，我的月饼嘞，还有我的棒棒糖，我的小苹果，我的小饼干，我的牛奶嘞，你哪个啥子都没给我准备哦。想带你去看晴空万里，想大声告诉你我为你着迷。爱唱啥子歌嘛，跟着吃饭就好好吃饭嘛，慢点吃多爽哎。我最懒的就是你了，我唱个歌多愉悦的啦。你看在这儿的唱歌风景优美，我们再唱个山歌，山歌好比船家水。不要唱了，听着都难受，影响我的食欲。